好，我现在所在的是北京理工大学，北京电影学院表演系学生参观完北京理工大学材料学院之后，两个专业的学生一同来到了报告厅，一起展开科学与艺术比翼的表演活动。在这里，两个专业互相碰撞，科学与艺术互相融合，大家一起寻求进步。我觉得艺术跟科学的结合是，其实是两个不可分割的部分，就是可以互相交融，也可以互相的学习借鉴。对，觉得科学和艺术从来都不是分开的，然后这样呢，我们两个学校的学生在一起参加这个活动，不仅是从我们的专业，还是从我们情感上的交流，都是一个非常大的促进，对我们也是非常大的提高。当代的青年就是要努力的去完成自己的梦想，要有对自己负责，也要对国家负责，去实现自己心中的中国梦。